Pues ahí en casa. Nanjia jenpo tso dan ying mi zang, donar mulam jenpo ngam jia da dakar dar ngam zang to shir mar do. Tum ba dik je jan la ki jam zar, echa ra war zir ngi jen gam zin jia war tiki shen la ye la na jing me pan zog jan la so rang. Gong ki tuk ban po ra shen ji lo, gong ki tuk ban po ra shen ji lo, gong ki tuk ban po ra shen ji lo. Teni la zan pa chima me pa chak pen jia kru zhon na kir wa la. Dirkichi me so jahur devjang shaba nam jirig na kain me ba rigi ba jigtsuk na devjang shaba nam jirig yin rig so marig ba dang chibih chibba na rig so do chig dang zedang dang dimg na rig so shinjilog ba vishin na rig so jibar nga na rig so kimchit chig na rig so nambar shiba chig na nambar shiba lag neba dan na rig so lukba Get no rixo, can name Narsembi, Ubokan, Rixo, give a lady, Lam Chen, Rixo, Rigiva, Donatejan Shabanam Dirigi, Rigiva, Dorna, Stavar Tirachik Chisani, but Tejan Shabanam Dirixo, Meba, Jabur, Chile, Samte, Tirkichi, Meba, Rigiva, Dimashil, Tonga, Nibir, and Jibala, Nibana. Lana me bayan zo bap shang jib da semki bir mani so, semki mani so, nyong mong bim jong lin di fshie lak ni ba dimba mam tong we, lana me bayan zo bap shang jib da semki bir, semki da ni so, nyong mong bim jong lin di ma shie lak ni ba mam tong we na, lana me bayan zo bap shang jib da ki ni so, rik di wan dar tar te khwer na, Gundung shooks and metal obaladan, metal obaladan, Pamadan, Kumatadan, Pamar Carbotan, Jumchurna Mercieti, Damdan, Chirlanda, metal obaladan, Pamadan, Kumatadan, Pamar Carbotan, Jumchurna Mercieti, Rigiva, Devjendan, Dimashiba, Nibatoba, Semjanam, La Santi, Churna Mercieti, Nyomumbin, Damdan, Chirlanda, Kirva, Semjanam, La Santi, Churna Mercieti. Dartarte, where na Namkala Savon Mercieti, Sala Nesia, Tia Tevjendo, Dimashing Ibato, Besemchen La Santi, Chu Mercu, Jixula Tava, Ruptam Yambala, Sim Shantichi, Sim Kirti, Nisanti, Chunam Kyo, Rigiva, Namjan D, Nomumba Tamchen, Tevjan Shaba Namji Rix, Rigber Shavo, Rigiva, Dartarte, where na Jamsu Chimber, Majigba, Rantam Maber, Rumbochi, Shimber. Mani so, Tejan Shaban, you move where Jamsur magic pen, Tamjim Jibatan, let keep her money so, Tene, Nathan, Wokron Chimbo, Jahurjon, Kerala, Luxo, Jibjan, Luxo, Luxo, Jahur Tindan, Lubber Mibanda, Yantako, Numoban, Tejan Shabanam, Jirute, though Mustavi Shanship to Simke Bagam, Santi Jichum, Umbers over Santi or Kala name, Sammy Berngal, or Dambe Shanship Simke Bern Yan Ni, Santi Jichur Namjam Umbers over Santi or Ni, so. Dartarte, where Naki, Ombo, Matsam, and Dopi yonder num, yonder mech and Nipa mepa, Tavian, Duk, and the Jura Tamchapan, and Yanto, and the Santi, Chutamji, yonder mech and Manipa. Nipa mete, the Shiro, Mubra, Mani, so Jahor, Testavina, Suzuki, or Namna Tavian Shaba. Shibazo, and Yanto, Namna, Shibalazo, Mayano, Tivjana, Suzuki, or Namna Santi, yonder to be come to some kill, don't get. Manchip of Shay, you should have lana me by on top of Shanship, the same keeper of Shayla, Yantu, Nam, the Chutan Suar, the Sanji, Churtop, Domardamba, Jigbanam Tuja, Manjig, Stop Dom, Manjigbanam Tuja, Lana me by on top of Shanship, the same keeper of many so many be Shiro.
啊，接下来我们讲维摩诘经，讲这个佛道品当中呢，我们前面这个文殊菩萨呢，就是问那个维摩诘经，然后讲了这个佛道，其实这个废道呢，就是佛道，通道佛道。就讲到这个道理。那么今天呢，就是讲那个维摩诘居士呢，就是问那个文殊菩萨，啊，就是什么是如来众，就是讲这个，昨天是废道，就是所谓道。那么今天呢，就是这里废众啊，就是所谓众者，那么这里的这个表示方法呢，就是跟可能我们平时的。这个佛教的有些观念，有所不同。为什么这么讲呢？我们，平时，佛众就是佛的众子呢，就是也就是成佛的因。成佛的因是什么呢？就是心智十三法，那么就是修十二缘起的，断除贪嗔痴啊，就这些都是我们认为是成佛的因。但是今天我们这里呢？讲的有点不同的，也就是说，我们实践当中的很多的烦恼呢，就已经成了成佛的因，啊，所以平时跟我们佛教当中所讲到的有些内容呢，可能也许就不同的，因为我们在座的各位也好，很多大乘行人的话呢，有些表面上看来就信持大乘佛法，但实际上呢。就即便是有一些大乘佛教徒，但也许可能我们心持呢就是小乘佛法，而且我们的这个观念当中的这个所谓的佛教呢，就是经常呢就是认为是这个声闻乘的佛教啊，就可能对大乘的这个佛教的教义呢，就是并没有特别的去深入研究、深入这个学习。就更何况说这个可能深入修行都没有，所以我们今天呢，就是在这里也讲到了第二个问题，讲到说什么是这个如来众啊，就是什么是成佛的因，就是众就是种子啊，或者是它的因啊，就是这个是什么是这个如来的种子呢？那么就因为我们前面是这个维摩诘居士回答的，在这里呢就是文殊菩萨回答的。有人认为呢，啊，是不是所有的事情都是维摩诘居士来回答呢？实际上也并不是，因为他们的究竟的这个观点呢、利益呢，就是相同的。因此呢，就这里呢，就是有这个维摩诘居士就翻过来问的时候呢，就是文殊菩萨就回答啊，就回答。那么文殊菩萨说，就是我们下面呢，就是平时所说的这个十几种啊。就十几种法呢，都是烦恼法，就是不是佛的种子。但在这里呢，就是说这个，就是佛的这个种子啊，就是佛的种子。那是什么呢？就是首先第一个呢，就是说由生为种啊，就是这个由生呢，就是有两种意思，就是一个是就是由生就是我们这个五蕴俱具的这个身体啊。就是这个肉身呢，实际上也是佛种。有些按照这个声闻乘的观点的话呢，这个身体呢就是有漏的，就是它就像是这个就哭泣啊，就是痛苦的发起，就是哭泣一样，就是对众生没有什么意义，要值得舍弃的，有这样认为的。但实际上呢，就是依靠这个身体的话呢，就是能心持许许多多的法啊，就像。鸠摩罗什也是说了，就是有身呢，就是能行诸善，就是有了身体的话，那就是能行持很多很多的这个善法。还有一种呢，就是这个有身的话，那就是指的是圣见，也就是说是我们这个所谓的我和我所的这个沙迦一见啊，就沙迦一见，就圣见。梵文当中也是叫这个，就身见啊，就是身见。那么身见呢，就是本来是这个有了我或我所知的话，这是这个轮回的根本因啊，就是轮回的根本因。但在这里呢，就是并没有说是他说是轮回的因，他是如来的这个种子，就是成佛的因啊，就是这个呢，跟我们可能平时的说法不同的。但实际上呢，有了这个我见的话呢，实际上我见呢。
就是这个一种这个烦恼啊，就是这人是他的本性的话呢，那我见呢，就是也可以成为这个成佛的因啊，就是这样的话，就只是第一个是由见识为重，然后第二呢，就是降到这个无明和右爱。啊，就是我们这个烦恼，过去的烦恼呢，就是叫无明，然后现在的烦恼呢，就是爱。也就是说，爱和这个无明的话呢，就是实际上呢，就是我们这个众生呢，就是应该是本身是这个轮回的因啊，就本身是这个轮回的因，但实际上呢，就是不一定是轮回的因。就是有一个注释当中的话呢，就是引用这个校正啊，就是引用校正的时候呢，就是说是这个生死体积凡有二种，一为这个无明，一为爱。就是，也就是说，我们这个这个在生死的这种本体当中的话呢，就是有两种法，就是一种是这个无明，一种是爱。也就是说呢，这个生死轮回的根本呢，就是爱和无明啊，就是这个生死轮回的根本呢，就是应该是这个爱和无明。但是在这里呢，就是它就是如来的这个种子啊，就如来的种子。也就是说是无明的本体。实际上呢，也没有什么不清净的。然后爱的这个本体的话呢，就是也是这个是清净的啊，也是这个空性的。你认识到爱和无明的话呢，那它就是如来的这个种子。然后第三个呢，就是降到这个贪心和嗔心和痴心为重，也就是说贪慧痴为重。我们平时就是把它当作是善斗啊，就是贪嗔痴呢，就是称为是善斗，也是烦恼的就是根本，就是轮回的这个因啊，就轮回的因。但这里呢就是说这个贪嗔痴呢是如来的这个种子啊，就这个我们前面和后面都已经做了一些解释啊，就是都不用说，就是那么就是贪嗔痴也是如来的这个因。然后呢这个四颠倒，也就是说这个常乐我见啊，就常乐我见呢，平时是我们讲四谛的时候，就是它就是这个寂谛，就是轮回的根本。那在这里呢，就是也是这个如来的这个种子。然后呢就是无盖啊，就是无盖的话呢，就是我们一般就是说这个贪欲啊，就是嗔恨啊，还有这个睡眠啊，就是睡眠，还有呢就是这个吊慧和这个坏意啊，就是吊慧和坏意，就这就是俱舍论当中和还有这个其他的一些阿毗达摩里面呢，都讲到是这个五种盖，就是对我们的这个禅修就是有一定的这种障碍，就是无盖。但在这里呢，就是也是称了这个如来的这个种子啊，就如来的这个种子。然后呢，就是还有这个叫做什么呢，就是说这个六入啊，就是六入的话呢，就是那么这个色眼耳鼻舌身，就是身意，就是也就是说这个六根啊，就是六根。那么六根呢，就是也是这个如来的种子。然后七识啊，就是七识处啊，七识处的话呢，我们这个欲界的这个人和天的这个心识呢，就是算为这个一个。然后呢色界的就是第一参和第二参、第三参的这个心识。然后无色界的呢就是也就是说这个空无边处啊、事无边处啊、这个无所有处啊，就是这前三个这个处的心识呢，就是算这个三个。就是这样的话呢，欲界的一颗心，然后色界的三颗心，那么无色界的这个三颗心啊，就是这叫做这个七种识处啊。因为无色界的就是就非非相天的这个心识呢，它的这个心想特别细微，就是所以没办法，就是安立为这个佛的这个种子啊，就是佛印。然后色界的，就是最后第四参的这个心识的话呢，也极为的这个细微啊，就是也极其的细微。所以呢，就是也没有算，就是除了这两个心识以外的话呢，那么这个三界当中的这些心识的处呢，就是本身是按照俱舍论的话呢，就是这些这个心呢，因为有这个分别念和有一些动摇。啊，就是还有一些分别念和动摇，就是以这样的缘故的话呢，就是它可以就是让我们就是带入到这个转到轮回当中去的。但是在这里呢，就这些七处心识的话呢，实际上也是称为什么呢？就是称为这个
如来的这个种子，然后呢，就是讲到这个八种这个谢法啊，就八种谢法的话呢，我们经常说的八正道的这个相反的这个八种法，也就是说呢，就是我们平时是有什么这个正见呐，就是正思维啊、正密呐、正业啊，就这些。那么在这里呢，就是什么谢见呐、谢思维啊。 然后那个谢密呢，就是谢业啊，等等，就是这些，就是八种法呢，就是叫做是那个八种谢法啊，就八种谢法呢，谢法呢也成为这个如来的这个因，然后九种老处，就是九种老处的话呢，我们可能在什么如心论当中，就是第八品是吧？就是当中安忍品的时候呢，也是讲过，就是别人对我和我的亲友。 就进行这个诋毁，然后我的这个敌人呢，就是进行赞叹的话呢，就是让我这个非常苦恼的，就是不痛快的这种心态，就是这是，对我就是有这种三种法，然后呢，就是这样对我过去就是对我三法，对我未来就是三法，对我现在就是有这三法的话，总共有九种老心吧，也就是说，过去别人对我就是进行诋毁，过去对我的亲友进行诋毁，过去对我的敌人进行忏悔。 赞叹的话呢，我接受不了。现在在三种法也我接受不了，未来有这三种法发生的话，那就是我也就是接受不了。那么这九种法呢，就是叫做是怎么九种闹处？那么本来是这个是造恶业的，就是烦恼的因，就烦恼痛苦的。但是在这里呢，就是这些也是成为是如来的因。然后呢，就是十不三道，十不三道大家都非常清楚，就是三道因王等，生于意所摄的，就是我们。 平时做的是十种这个不善道啊，就十种不善道呢，本来是它是这个，这个轮回的因，但是在这里呢，就是所谓这个如来的因。那么总而言之呢，就是这个六十二种见一切烦恼呢，就是都是这个惑众啊，就是六十二种见的话呢，我们平时以前以这个。 乌蕴来这个每一个蕴呢，就是有十二种法，然后这个层面再增加什么这个端见和这个常见是吧？这样算也可以，或者呢，就是按照这个梵望经的话呢，就是过去有这个十八种法啊，然后那个好像那个未来呢，就是有四十四种法是吧？就是这样的话，总共有这个四十二什么六十二种谢见啊，六十二种谢见和一切。 所有的这些跟无蕴相关的，或者是跟我们的贪嗔痴相关的这些这个谢法也好，这个烦恼也好，那么这些呢都是这个佛种啊，就是都是佛种。所以，就一般我们这个可能刚刚这个学佛法的这个初学者的话呢，这样的语言呢就是很难以这个接受。但实际上呢，就是这也是如来的究竟的这个密意啊，就是究竟的。 这个教法的这个意义所在，《宗经录》当中呢，就是也说过，就是说是如来法身呢，就是住于一切众生身中；如来法身呢，就是遍于一切众生中。就是意思就是说呢，其实这个如来的这个法身呢，就是能遍于这个。 住在每一个众生的身体当中，就是这个众生呢，就是没有什么克分的，就是所有的众生的身体当中。而这个如来藏，或者是如来法身的话呢，它遍于一切众生，就是它没有什么这个差别的。就是我们现在就是凡夫，这个业力深重的众生也好，或者呢，就是我们这个具一切诸佛的这些烦恼的这个众生的话呢，实际上是如来藏的这个所有的这些。 功德呢，都已经具足，因此我们在这个在我们平时的习惯当中的话呢，确实这个贪嗔痴呢，就是非常的这个可怕啊。贪嗔痴呢，就是非常的这种对修行有障碍的啊，就好多修行人呢，就是自相续当中产生一些贪嗔痴的时候呢，就是特别就是烦恼啊、痛苦啊。当然，就是这是我们的这个相续当中所受的这个戒律的层次呢，就是确实是不同的。如果你受了一个声闻乘的一些戒律的话呢，与它这个相反的。 啊，就是与戒律相反的，就是升起这些这个三毒六毒烦恼的话，那就是确实对你的戒体也是有害的啊。就如果这个层次呢，就是如果在。
提高一下，那么就是在菩萨乘的时候呢，原来这个声闻层的很多的这种这个烦恼呢，就是它可以就是转为这个在这个菩提道当中，尤其是当你认识了这个新的本性，认识烦恼的本性的时候呢，那这些烦恼呢，就是也确实是，并不是成为这个解脱的这种障碍，甚至的话呢，就是。 没有他就无法这个解脱，所以为什么在这里呢？说这个解脱的意呢？就是为什么说这个佛什么这个佛种，就是为什么佛种这个说的原因的话呢？就是有些那个注释当中啊，有些当注释当中呢，就是讲了这个几种原因，就是一个呢，就是我们这个每一个众生呢，就是具足这个佛性。 啊，就是具足佛性，因为每个众生具足佛性的话呢，其实我们这个现在的这个性的本来面目的话呢，也是以中这个佛性。既然有这样的佛的这个性的话呢，那就是这个烦恼呢，就是也是这个就是佛成佛的因，就是这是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的话呢，我们如果有了烦恼的话呢，那么就是因为这个烦恼就是对它产生这个厌烦性，就是从中呢就是获得这个希求解脱。 啊，就是这是第二个原因，就是为什么这个佛印的这个第二个原因。那么第三个原因的话呢，我们下面也会讲的，就是如果有了这个烦恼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他就是可以助于就是让我们这个帮助众生，让因为自相续有了烦恼的时候呢，以自己的这种烦恼呢，就是为你，然后呢就是可以帮助那个调伏众生的这个心呢，断除众生的这个烦恼，非常这个有力的，就是所以呢，在这里呢就是讲到了这个烦恼呢，就是这个菩提因呢，就是烦恼这个佛印，就是这个原因呢，就是也是这样讲的。当然这个原因呢，就是下面还有继续就是讲啊，就是当时那个维摩诘居士呢。 就是这个说了以后呢，就是那么这个维摩诘居士就是说这个为什么是这样啊？就因为他这个文殊菩萨就是前面这样说的话，那么这个维摩诘居士说这个何为业，就是为什么啊是这个这些烦恼呢？就是佛过的因啊，就是为什么？ 那么这个时候，文殊菩萨跟他也继续这个回答，就是原因是下面啊，就是原因我刚才也讲了三个原因，就是在这里呢，也是就是讲了这个，这里的原因呢，就是主要是如果你就没有任何的烦恼，就像声闻尘的一些这个就是什么空间当中。 啊，就是一端空，就是单空当中。那这样的话呢，所有的这些烦恼的这个机会都没有，所有烦恼机会都没有，所有这个参生烦恼的机会都没有。如果没有的话，那就是一方面是你再继续就是进一步的，就是提高你的这种这个追求菩提的这种这个愿力啊，就是没有这个。第二个方面的话呢，就是你要想利益众生的这样的这个心态呢，就是也是没有的。所以呢，就是。 烦恼很重要的啊，就是所以我们有些人呢，就是经常说我烦恼深重，就是说明呢，就是他修行特别好，就是，对吧？就是，就经常说啊，我这个弟子烦恼深重，弟子烦恼深重，就是所以以后如果谁说是弟子烦恼深重的话，说明就是马上要成佛了。 这不是我这个故意这样说的，佛陀说的啊，就是所以佛陀下面怎么说呢？我们就看看。那么，佛陀说烦恼深重的人呢，就是最好的，就是这个修行是修行最好的。如果没有烦恼，就是天天都是就是安住在这样的这个寂静动中，像那个就是一种什么就是。 就那种这个，就像那个一些阿罗汉像一样，就是一直这样的话呢，那这个是，就没办法度众生，就是也没有办法就是成佛。如果这个在我们实践当中呢，就是这个有特别有激情的，就是烦恼也特别重的，然后生嗔恨心的时候也是大障很厉害的，就是那种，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说明是他有这个菩提的这种因缘。那这是什么样呢？就是。 说，如果这个见呢，就是无为入真伪者，就是无为法的，像小乘的话呢，三大无为法，就抉择灭和非抉择灭，不知道这个他们能翻译吗？抉择灭，非抉择灭。
英文里面抉择面怎么说的？啊，抉择面英文怎么说？啊，你总那边不说，我不问这边，我问这边。抉择面怎么说？哎呀，非抉择面。啊，你不能说。还有其他可以说。行，这样的那个，就如果他处于一种这个无为法的这个状态当中啊，就是没有什么爱，没有什么烦恼，就像我们这个声闻尘呢，就是五蕴全部都是已经那个消失了，就是处于一种这个寂灭的这样的状态当中的话，那不能这个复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呢？就是这个小乘为上面的这样的空性见解呢，同样的，我们有些禅修的时候也是什么这个都不管，就是一直这个就这种闭着眼睛禅修的话，那就是那没办法，就是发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那么这样的是什么样？就是如果这样有什么过失呢？实际上这样啊，那就无法这个成正等觉，也无法度化众生。譬如这个高言如地的话，那就是不能生念化。就是那个藏文和还有我们的这个梵文当中的话，还有几种话，就是这里只说是一个念化，但其他的这个译本当中的话呢，有这个青念化，有红念化，还有这个白念化，还有这个水念化。还有一个香念化吧，就是但那个日文里面说这是一种有香味的这个东西，就是藏文当中也差不多，就是但是应该可能有些这个好像汤言还是什么，有些里面只有五种话，就是他这里讲的是那个就香念化，就是也可以吧，就是这个青红白水还有这个香，就是分享的香，就是这样的这个念化，就凡是这四种这五种念化的话呢，就是都是在比较这个地势比较偏僻的地下的，然后这个草室的这个淤泥当中呢，就是可以生长，就是这些花啊，就是那么就是这个年化啊，就是中层的话呢，就是叫年化吧，就是年化呢，就是它不可能在这个高原上，这个青藏高原啊、雪山上啊，或者说像那个格桑花和格桑麦陀产生的地方，不可能的，就是应该是在一些我们知道，就是一般的年化呢，就是产生在一些年化水质当中，就是它产生的。那么同样的道理，就是如是见这个无为法诸真如者，就刚才我们讲的那样，就是非抉择灭的，就是一般这个就是无蕴皆空的，就这样的无为法的这个空性见解当中的这种人的话呢，始终呢就是没办法，就是这个不能生于佛法，就是啊，就是在这样的，就像我们刚才的这个干旱的地方啊，就是陆地的话，那就是不可能产生年化一样的。那么就是如意淡淡的一个空性当中，这样的话呢，那就是所谓的这个如来的，就是这些就非常这个光大深深的这些法，就是也就是说这些功德啊，就是。就是如来的这些功德呢，就是没办法，就是生出了。那么唯一呢，就是烦恼的逆当中啊，就是贪嗔痴慢疑等等，就是烦恼的这个淤泥当中的话呢，乃有众生啊，就乃有众生什么呢？就是弃这个佛法，就是才有这个机会呢。就是这些众生呢，就是在相续当中生这个菩萨的，就是所有的万法功德，然后呢，就是如来的这个所有的这些啊，就十八不共法，就是或者是四无畏啊，就是。那么就是对，就是等等，就是这些法呢，就是就实力等等，就是这些法就是会产生的。所以说呢，我们有时候呢，一味的就是说这个烦恼呢，就是实际上也是不对的啊，就是烦恼在某种阶段某个阶段
或者是某个这个层次当中呢，就是确实它对我们的这个修行是有害的。但在有些时候的话呢，就是它还是非常的这个有用的啊。就像我们实践人的话呢，就是我们种地的时候呢，就是有一些不尽的一些废料、不尽分的话呢，我们在平时的这个生活当中呢，就是它就是很肮脏的，就是对我们是没有用的。但是在 在中庄稼，就是在这种情况下的话，那就是确实也是非常这个需要的啊。就是以前那个附近当中，我不知道那个去年的校正库里面有没有，就是这是中庆的那么几木葬了，敌人为什么想比香辣盘，什么敌人想就怎么的牛毛了，敌人敌人想比日腊盘，是吧？就是譬如粪壤地出生于甘蔗。 培成二废神菩萨初凡呢，出生一切之七业如是，就是这个烦恼是这个教正很出名的，就是大假设那个文宝鸡正法经吧，就是应该是在这里面，就是意思就是我刚才大概的内容都已经讲了，就是比如说我们的这个实践的这些就是粪呐，就是实践的这些粪呐，就是在土壤当中就是放的话呢，那么就是对甘蔗的这个 生长呢，就是非常有理的，就是它是，它是对它一个最好不过的这种这个粪呐，就是最好不过的一种废料，就是最好不过的废料。那菩萨的烦恼也是这样的，就是如果我们用得上的话，那就是那能出生这个如来的这个一切智者呢，就是也是非常非常有用的。所以呢，我们这个烦恼啊，就是烦恼的话呢，就是完要永远都要断的话呢，有时候是也不一定，就是所以 我们密宗当中的有些修行也好，仙宗当中的有些修行呢，表面上看到好像在这个，就是与这个烦恼呢，就是相结合，但实际上的话呢，就是有些烦恼是确实对解脱是有用的，对解脱是有利的啊，就是对解脱是有利的。那这样的语言呢，也许可能我们在其他的有时候啊，这个 就尤其是共通称的啊，就是这个经论当中的是并没有这么这个听过啊，所以为什么我们讲啊那个文末接近的话呢，就是确实跟仙宗密宗的一个中间的一个可以说是一个桥梁的作用吧啊，就是如果我们很好的去学习 文末寂静的话呢，应该密宗的这个很多的这个见解呢，就是在这里也是完全可以明白的啊。就是就我可以明白的。那么就是这个是一个比喻啊，就是也就是说是这个莲花呢，就是在这个玉地里，那么就是不会再成长在干扰这个什么这个干就是在高原上这个生长。那同样的如来的这个法呢，就是也是烦恼的玉地里产生的。那么这些话呢，我希望我们的 佛教徒呢，就是也应该记住啊，就是现在我们这个佛教徒呢，有时候是，应该是对整个这个弘扬佛法的这个大的一些目标呢，就是应该大家有一个共同的这个这种发愿力啊，否则的话，每个人就是除了自己的修心以外，就是最多是跟自己的上师打个电话，就是除此之外什么都不管的话呢，我觉得是我们这个佛教大乘佛教徒呢，就是比很多其他这个宗教的这个 修行人的发愿呢，就是还要就是低于一等啊。就是因为其他的，包括我们这个其他的很多宗教的话呢，他们为了自己的这种宗教，为了自己的这个教法心神方面的话呢，那么就是处理出彩，处很多这个啊，就是人力物力等等等，就是他们经常这样的，而且他们有 很多长远的这样的一些目标和计划和一些这个就是那种这个规划啊，就是对未来的，那么对整个未来的这个规划呢，都一直不断的，以前也有，现在也是有。我们佛教徒是什么样呢？我们很多佛教，当然我不能说是全部，但是我们经常看到的佛教徒呢，平时在这个谈论的过程当中呢，你的上师长得好不好看呢？你上师是对你慈悲吗？你得过没有？ 过定呢？那个加持丸的甘露丸好不好吃啊？我那个甘露丸那个好大的一瓶哦，那个我去印度金刚州的时候，那个树叶过来了，那个树叶好好看哦，就 凡是我们你的那个法本里面呢，就是好像你的法本
不知道现在在哪里看这个某个同学很不好的，你不要跟他借住。就经常有一些这样的这个我们平时的有些话题呢，就比较笑，就是这样的。如果真正要这样的话，那比如说我们这个地方的这个佛教团队呢，以后就是今年怎么样，明年怎么样，再过这个20年、30年、一百年以后是，我们这个比如说我们这一代离开了人间的话呢，那么就是还有年轻人就是如何这个弘扬佛法。 就是这样，然后呢，确实我们有些佛教徒甚至经常说是我现在离开了那个佛教徒，我认识了我的这个上师，我真正是以前学错了，就是其实以前学的也是佛法的，就如果如果你是这个真正的一个佛教徒的话，那就是可能对佛法应该要懂得的。 可是有些人呢，可能置人到一些自己的上师和自己的这个传承。除此之外，佛教里面到底讲什么都不知道啊。我们现在为什么要讲这个经典的话呢？其实经典里面就是应该有很多的这个佛教的这种思想吧。那这个佛教的思想呢，我们每一个佛教徒应该值得。 做什么事情，就是每个人都是并不是没有什么责任的啊，就没有什么责任的。我看到有些居士和有些这个出家人的话，真的也不错的啊，就是对未来的就是很多方面的这个比较长远的这个规划方面呢，就是也在做一些事情，不管是这个做得好做得不好呢，就是我觉得有必要做啊，就是有些可能做得不是很好，但是也没有什么无怨无悔吧，就是我们就是为了这个弘法利生呢，就是做一些事情也是没有什么。你看我们世间人的话呢，也是为了自己的生存呢，就是要化这么多的精力，就是这个也是大家清楚的。所以在这里呢，要讲到就是这种烦恼呢，就是也很重要的。但是呢，我们有些人呢，就是整天都是只讲自己的烦恼，就是不讲我们这个大的这个烦恼，就是那可能不行的，应该要讲一些烦恼。但这种烦恼呢，就是也是非常有用的啊，就是这种尤其是弘法利生方面就是非常
有什么这个有一些不尽分的那个土壤当中就是种的话呢，那这个啊种子呢就是一定会是慢慢慢慢就是成长啊，就是滋养，就是最后呢就是茂盛。那同样的道理，如果我们如于无为法的这个正位者啊，就是刚才讲到的，就是小乘的这个当空的无为法的这个这样的修行人的话呢，那这些人呢就是不可能参圣就是。 如来的这个无量无边的这个功德，所以说呢，就是契约我们如这个我见如须弥山一样呢，就是可以的啊。就是他这里呢，就是本来是我们这个我见呐，我所见是这个在萨迦耶见，就是在佛教当中是应该是派撤的，应该是断除的。但是在这里呢，就是讲如果我们弃了什么样呢？就是弃了这个像须弥山这样的这种我见呢，就是可以的。为什么呢？因为有了这样的我见和有了这样的。 烦恼以后的话呢，他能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这样呢就是能这个参僧啊，就是能参僧这个佛法啊，就是能参僧佛法。所以说，在这里呢，可能跟我们这个平时的有些这个想法呢就是不同的。平时我们说是端出我见以后呢，就是那么。 真的人我和法无一合，你在这个可以这个真的这个真的菩提，但是在某种意义上面的话呢，确实我们要这个有了这个这种这个如须弥一样的这个我见啊，就依靠它呢，就是可以这个成真正等觉。原因是什么呢？就是那个《大集经》当中也是讲啊，就是说这个菩萨呢，就是有这个两种能力，就一种。 一种能力呢，就是叫烦恼力；一种能力呢，就是叫这个智慧力。那么就是菩萨摩诃萨呢，就是如果无烦恼力呢，就是则不能共住众生性。
跟众生就是没办法，就是这个共同这个性质，也不能这众生的性主，就是他也没办法，就是这众生的性度。所以呢，就是真与这个菩萨什么声闻缘觉的这种过也好，那么这个菩提的这些过的话，那就是都要有一种这个烦恼吧，就是不能就是一直就包括我们这个就是没有烦恼力的话，那就是实际上是就我们刚才。 讲的一样，就是没有烦恼力的话呢，实际上，菩萨呢，就是没办法，就是度众生啊，就没有办法度众生，因为，菩萨如果他自己相续当中就是对贪嗔痴就是一无所知的话呢，那就是他也没办法就是跟共同，众生共同这个心吧，就像我们有些人呢，就是从来都是没有贫穷过的话呢，那别人的这个贫穷的生活呢，就是也没办法就是去了解。 啊，就没办法去了解，就像跟这个呢也是完全是相同的。这样的话呢，就是那么这里就有两个比喻，一个是刚才就是讲的是那个空中啊，就是种种子一样，就是如果光修淡空就不能这个成就的；一个是就像没离开了烦恼的话呢，就是没办法，就是没办法这个成就啊，就所以这两者的话呢，就是都需要这个烦恼。那么下面呢有一个这个结论吧，就是事故呢就是当着一切犯法啊，就一切犯呢为如来众。 啊，就这个是一个结论性的，这个校准呢，就是也是很出名的，就是大家要记住。所以说，我们通过以上的，这个终结的话呢，就是那么就是所有的这个烦恼呢，就是实际上呢，就是这个如来的这个种子啊，就是所有的这个烦恼呢，就是如来的这个种子。 如来的这个种子的话，我们有些人呢，就是就拼命的向这个远离烦恼，就是但这个也没有必要的啊。就今天我们学到这个大乘佛法的时候呢，有时候可能，确实是跟我们平时的一些行为呢，就是也是不相同的啊。原来我们说啊，我参僧的这个烦恼就是好烦恼，就是很痛苦啊。但实际上呢，就像以前阿底峡尊者的上师说讲的一样的，如果我们稍微这个认识烦恼的本性的话呢，一天。 就是如果你参僧一百个烦恼的话呢，那你相续当中就是参僧那100个这个发生智慧啊，就是发生智慧。所以你要想离开这样的烦恼的话呢，就是也许都是这个很困难的啊。当你有一个啊，就是说是什么啊，就无论你住到哪里的话呢，就是烦恼呢就是这个身影不离，就是所以烦恼呢你是最好的朋友啊，你想躲也躲不过的，就是到哪里去的话呢，就是烦恼就是随时都就是。 就出来了，就是那这个时候呢，当你烦恼产生的时候呢，就是没有必要跑，就是要跑的话呢，它更厉害。就像我们学院的有些这个恶狗一样的，就是，就是你跟着跑的话呢，它就哇哇哇哇跟着来。如果你没有这个，不跑，就是然后拉着什么的东西来，就是，就按住或者<笑>不敢啊，是吧？ 这样的时候呢，就是烦恼就最后呢，就是自己都不好意思，就是然后自己呢，就是就慢慢慢慢就会离我都走了，就是所以，确实，这个所谓的这个烦恼啊，就是曾经在这个声闻层的层次非常可怕的，但是你真正这个认识到这个烦恼的本性，或者说是认识到这个万法的这个真相的时候呢，烦恼呢就是并不是就是那样的这个可怕。 就是那样的可怕，正是正因为这样的话呢，就是应该《华严经》里面讲的吧，就是若有诸菩萨，不厌生死苦，居住菩萨心，一切莫能坏。就是说是，如果一个菩萨就是对生死轮回的是没有什么这个厌烦心，经常呢就是心慈菩萨道的话呢，那就是在这个世界上面没有任何东西就是会坏你的啊，就是这你这样对这个。 因为你的生死轮回的任何事情的话呢，对你而言呢，可能是一种助伴和一种助缘呢，啊，就是你也不远离生死轮回，然后你自己呢，就是按照这个普贤心愿的这种愿力的话呢，有时候可能人生当中就是就比较一切都圆满的，有时候是一切都是不圆满的，但全部都是来自于我们的自私，我们的这个自私的本体呢，就是你通过其他方式。
通过其他这个维度来认识到他的话呢，那就在这个世界上是没有什么这个会坏你的。我们很害怕，就是会不会造魔啊，会不会退回道心啊，会不会产生邪见啊，会不会产生这个烦恼啊？整天都是有一种这个，怎么讲啊？就是有一种希望和这个担忧的这种状态当中吧，就是忐忑不安呐，啊，就是患得患失，就是我们有很多的这种啊，这个。 就是不确定的这样的一种心态呢，就是自己作茧自缚，就是自己对自己呢，就是有一些这个徘徊，就是有一些这样的这种这个苦恼。但实际上，真正的一些修行人的话呢，就是他在自己的这种这个生活方式当中的话呢，虽然可能就是有时候你的这个因为前世的因缘不同的话呢，今生当中就是可能会你的这个身体呢，就是。 就不安呐，就是疾病啊这样的，你的心态呢，就是时而开心，时而痛苦，会有这样的。但是真正的这种烦恼的这个本体呢，其实对你而言，就是也是无能无害的，当然，这个呢，有一定的境界，有一定的修学人来讲呢，是这样的。不过这个呢，也是佛教的本质，就是这样的。就是不管是你想承认也好，不承认也好，就是这样的。 在这里也讲了，譬如呢，就是如果不下这个巨海啊，就是没有这个到汪洋大海去的话呢，那你就是不能得到这个无价之宝的这种如意宝啊，就是没办法的。同样的道理，就是如是不入烦恼大海啊，就那个。 如果你勇敢的，就是没有入这个烦恼这个大海，就是那这个没有入烦恼大海的话，那那么则不能得一切这个智宝啊，就是那这个也是个很好的比喻。我们很多人呢，就是不敢接近烦恼，就是一产生烦恼的时候呢，就是特别的这种害怕，就是担心啊，就是自己。但确实，如果你这个认识了这个他的本体的话呢，就是所谓的这个烦恼呢，就是实际上是也是就像我们。 前面引用的一样的，就是菩萨摩诃萨的对这个烦恼，就是如果人世一合的话呢，那就是就像这个虚空一样的。有一个菩萨这个三界记呢，就是菩萨三界记里面讲，菩萨呢就是如果遇这个恒河萨埵的这个戒当中数次这个无欲啊，就是色身香味的五种欲妙乐，也不适于呢就是菩萨的这个境界，也不泯破坏这个戒律，也不泯世界，就是不泯呢不得菩提。 菩提之果，就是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这个如果一个菩萨就是在恒河沙数那么的这个就这个贪嗔痴啊，或者说是无欲妙乐的去相数的话呢，实际上作为这个菩萨而言的话呢，就是他从来也不会这个破坏这个或者释坏这个这些戒律都没有的，甚至呢就是对他的这个菩提呢就是就没有什么印象。 当然，我今天可能讲的这个法呢，就是也比较高吧，就是应用的校正呢，就是也是一种这个密宗当中的一些道理一样。但是呢，确实也是我们这个经常遇到的这些校正啊，就是可能只有在这种场合当中呢，就是给大家就是干用啊，就是就可以利用。在一般的这个场合当中呢，害怕就是现在我们有些别有用心的人呢，自己明明。 的这个相续呢，就是非常非常的这个低，就是连基本的这个烦恼的这个对峙能力都是没有的。但是呢，在别人面前呢，就是就认为就是自己已经开悟了，自己已经证悟了，然后所有的这个贪嗔痴跟那个我们这个世间的行为呢，就是混为一谈的话呢，可能对自己和他人都是不利的。就是一般来讲，即使现种，我们也是比较这个保密的方式，就是不给公开的这个讲这些道理吧。 但今天呢，因为我们要讲着这样的这个深深的这种烦恼转为道用的一些法的时候呢，就是不得不讲。
东者的话，那就是确实是这个，基本上是都是一样的。如果是没有。
不明白的就是愚者，就刚才我说智者的话，那就是基本上都是一样的吧。如果是愚者的话，那就是确实迷法也是什么懵懵懂懂的，你可能听不懂的。那这个文殊经呢，也是一样的。所以以后这习惯性的话，那就是要观察自己的相续，就是不管是哪一个法呢，你应该对那个追求这个佛法的这样的这种信心，就是这个是很重要的啊，就很重要的。 真理堂很多那个一些大的，包括这个慧远呐、智者大师的，他们应用一个好像涅槃经还是什么的一个教旨呢，就是说是这个回有佛性呢，就是有这个什么就是有什么有那个有善根的人，就是还有呢就是有这个禅体的人，就是意思就是说这个佛性呢就是禅体人没有的。 然后佛性的话，那就是禅体人有的，就是那个善根人没有的。那么佛性呢，就是有善根人和禅体人，就是两者都具有。有还有佛性呢，就是有两者都不具足，就是可能你们有些意思没有明白，就是我刚才所讲的意思的话呢，其实这样的，我大乘佛教里面所讲到的这个佛性的话，那就是有些是有这个善根者。 有善根，就是爱善法的人呢，让这个就是可以这个展现出来。有些呢，就是这个禅体者，就是断善根的人，就是他恶法非常严重的话呢，他也有。就像我们刚才讲的，很多烦恼都是指也是这个惑种子嘛。还有一些的话呢，有善根和禅体的人两种都具足的。有些呢，已经这个。 怎么讲？已经证悟了，证悟的话，那么就是这种如来的这个印呢，就是应该是没有的啊，就是应该没有的。那么这个道理的话呢，就是我们今天就是这个听众当中的话呢，也是确实是不相通的啊，就是各种各样的都有，就所以这些大德们呢，就是应用这个涅槃经也好，就是其他的这个教证呢，就还是很有必要的，因为我们的这个很多的这种这个说话。 众生也好，对那个佛经的这种信心有信心的，没有信心的，有邪见的，或者是有些是有邪见有信心的，有些呢邪见也没有，信心也没有，已经早就开悟了，就是就每次那个上课的时候呢，就是就处于一种，这个光明的状态当中，就是刚刚这个刚刚什么刚刚这个讲课的时候呢，就是就开始眼睛睁开一下，然后一直这样睡，待会儿。 下课，娑罗门第的时候，就开始醒过来了，就是。那么这种呢，就是第四种人，就是也是智的赞叹的。那下面呢，就是这个时候啊，刚才那个文殊菩萨的对话呢，就已经讲完了啊，就是这里面讲了很多的这个比喻，就是非常好，就是我们这个大家也要好好的思考。那这个时候呢，就是这个迦摄尊者，就是声闻代表的，因为刚才前面说烦恼就是这个菩提啊，就是就一直讲这个。那文殊菩萨也说了一大堆，这个文殊菩萨也说了一大堆。那这样的话呢，你看声闻代表就是这个阿罗汉迦摄尊者，他的这个表现，他的表态是什么样呢？ 加世尊者，他的这个表现，他的表态是什么样呢？就是加世尊者呢，就是赞叹所三在三在文殊菩萨就快速次月。你这样说的是非常棒，非常爽，就是特别特别好。就是我们就是担心呢，就是我们这样一说，这个文殊菩萨和这个加世尊什么那个，就是文殊菩萨一说的话，那就是这个声闻，这个不接受。但实际上，这个大迦摄那就还是不通的，就是他非常了不起，就是他还是完全接受。他说，诚如所言啊，就是你刚才这个所说的，就是这个尘脑智翻出为如来众，就是所有的这个贪嗔痴烦恼的这个翻出内的，就是全部都是如来的这个种子。但可惜呢，就是我等今尽责呢，就是不复堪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可是我们这个声闻称的话呢，就是就没有不能堪忍，就是没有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因为我们没有烦恼，我们全是处于一
就是没办法发菩提心，没有这些，乃至这个造五见罪的话呢，就是本来如果学大乘佛法的话呢，就是。
就刚才前面讲的这个有很多的这个烦恼啊，就是十不三业等等，乃至这个造了无间罪啊，杀父杀母等无间罪的话呢，如果这个遇到大乘善知识的话呢，你可以这个发这个菩提心。那发菩提心以后呢，就是能生长这个佛法的一切功德。而我们这些声闻乘的话呢，永远也是不能发，就是因为我们已经。 就发了什么自己的一颗这个具寂灭的这样的这个心，就是如意一众这个人我的这个涅槃状态当中，那这样的话呢，就是我们呢就是没有办法的，就是那个阿斯斯王就是那个唯僧圆王的经里面也是讲了嘛，就是唯僧圆王的经里面就是说，如果听了大乘法的话呢，像那个听到。 就是能灭尽什么呢？如须弥一样的大罪啊！就这一点，声闻乘是没有的。你看阿斯斯王呢，就是他当时听了大乘佛法以后，观了烦恼的自性智慧呢，就立即就已经这个断除这个造物无间罪的所有的这些罪障都已经消失了啊！所以大乘佛教确实是我们遇到大乘佛法的时候呢，就是一方面大家也应该就是特别感恩，就是我们的这个传承上什么；另一方面的话呢，我们自己也应该是非常荣幸的。如果没有遇到佛法的话呢，就是特别可怜，就是在茫茫的这个人海当中，什么时候合适有解脱之人？其实我们遇到了佛法，声闻乘的话呢，那就是确实按照这里所讲的一样，就是就我们这个发菩提心的这种机会都是没有的啊！就假设尊者只是他说的，我们是没有这个发菩提心的这样的这个机会，而我们是有的，我们有了大乘的这个忏悔方法啊！就有些
短短的这个鸡汤课，短短的可能一个什么密法里面的特别有价值的这个法的话呢，那就很快的时间当中会就牵出我们的这个罪障。 而今我等呢，就是没办法，就是发菩提心。那么他这个下面用一个比喻啊，就是譬如说这个根白知识，就是根就是眼根、耳根、鼻根，就是全部根已经这个坏了啊，就是教要拜众的这种人的话呢，那么就是于无语呢，就是不能复利，就是无语妙了，就是这个色身相位，你眼耳鼻色身全部没有的话，色身相位的这个于妙什么节目啊，就是说哪天我们讲课的时候，就是有一个人这个。 舍身相位就是他特别就是，啊，这个设法的话呢，就是媚色啊，那个声音的话呢，就是在某某场合当中听到的，什么什么声音啊，等等等，就是他一直会发挥嘛，也可以这样，但有时候不要发挥的太那个了，就我们，这样的这个他。 这样的这个他如果这个我们无根的没有的话，那就是没办法就是相续这样的这个相续这样的无余妙了。那同样的这个声闻尘呢，就是声闻的话呢，就是他已经断了这个所有的这些烦恼的戒，在于佛法当中的话，那就是没有办法就是细求，没办法就是没有什么能力的意思。藏文当中复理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因为他那个烦恼全部都断完了以后呢，在佛法当中没有什么能力了，永远呢。 就是不没有这个志向啊，就是就离众生的志向也没有，然后全是看破啊、红尘啊，就是然后就一直这个我们有一些道友虽然不是声闻尘，但是声闻尘差不多跟谁也不想接触，就是然后呢，就是一直你慢慢然后看到一些人的时候呢，就很讨厌，就是谁都不想接触，就那样也不是菩萨乘的，就是菩萨乘的话呢，不管是接触什么样的众生，很欢喜的，就是就。 有各种这个因缘，所以，所以我们，不管是居士、出家人呢，有时候是自己要观察自己真正的这个大乘佛教的话，那并不是自我就是寂灭，就是自我寂灭的话呢，就是真正的一种这个声闻尘。我看到很多佛教徒真的是就是就特别害怕，就是借助别人，就是一看到这个别人的话，那就是可能害怕自己这个没办法控制烦恼啊，凡是一个人的时候呢，就是如果没有得自闭症的话，那还能。
就是他就刚才不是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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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他就
我原来像是闭关一两个月，后来就是去非洲的这个效果比闭关三个月的好，就是去年我们你们正在闭关的时候，就是我其实是非洲，就是但是我觉得一点都不可惜，就是因为我在那里还是15天的大悲心，就是不知道你们修的怎么样，就是我觉得是应该是差不多吧，就是有时候是我们真的要去就是干预这个戒住，然后呢就是要干预。 担当就是要干预这个去利众，就是就很多方面担心这个担心身体啊，担心这个别人不高兴啊，就是担心我什么什么。其实我们在这个世间当中没有什么可担心的啊，就是所有的这些一路法呢，就是就一切的美好，最后呢就是会这个泡影的，就变成这个如梦幻一样的，就是没有什么可靠的。 就是不如呢，还是对生生死死有理的利益众生发菩提心的话，那就是应该对自他是最有意义的。所以，希望呢，就是大家就是有这么这个具有加持力的这个殊胜的这种这个佛经呢，就是要我们听闻这样的这个佛经的时候呢，同时也自己要这个发心，就是这样发心的话，心的力量是很大的。就是那么我们每个人发心的话呢，以后对我们这个世界呢，就是也可以。 可以说是增添一种这个爱，就是这种爱的话呢，就是对所有的人类，对所有的众生都是，就暂时和究竟都是有利的。好，今天讲到这里。